一碗好味嘅叉烧饭嘅秘密究竟系乜？系火候？系个叉烧？定系只蛋呢？系洋葱，我加咗洋葱。呢碗叉烧饭啊，唔系，系黯然销魂饭，有冇唤起大家嘅回忆呢？湾仔六角酒店最近推出寻味传奇黯然销魂饭住宿套餐，包一晚二人高级客房住宿。隔日的早餐还有重点黯然销魂饭套餐，会在酒店里面的中餐厅月轩里面享用。到底这碗黯然饭是不是真的食神的碗呢？即刻带大家去看看啦。今次拍摄我们 Run Hotel 有幸直击厨房种地，还采访到六角酒店中菜行政总厨马荣德师傅，将制作过程绝密披露给大家看。今天我为大家介绍这个菜式，叫做黯然销魂饭。你看到材料有两条菜心，一只鸡蛋是日本来的，另外有个饭，有少少卤水汁，还有一樽豉油。重点就在这里，叉烧。重现电影经典菜式黯然销魂饭是六角酒店掌舵人陈仲芬先生的构思，由2016年开始已经在旗下酒店中菜厅重现这味菜，从此之后每年都会改良再推出，到现在这一碗黯然销魂饭已经可以说是经典中的经典，去到无可挑剔的地步了。接着我们就会落这个叉烧了，不可以忽略一樽豉油，因为豉油也是灵魂来的。OK， 黯然销魂饭就完成了。至于碗饭好唔好食咧，咁就当然系实在太黯然，实在太销魂，实在太好啦！除咗主角，套餐入边嘅其他菜式亦都大有来头。呢味羊肚菌裸头炖水鸭，羊肚菌有益肠胃，水鸭滋阴润肺，适合嚟紧入冬嘅天气饮用。野菌带子丽蓉盏，半陈皮椒丝虾球，作为开胃嘅前菜。香脆可口，最后还有两道精致的甜品，五色芸豆茶黄糕是用尊贵的大红袍茶叶制成，去油解腻，核桃金腿玫瑰酥，花香扑鼻，齿颊留香。月轩曾经评选为香港100间最佳食府之一，千祈不要错过今次这个优惠啊！打电话去酒店订房的时候讲 Run Hotel 读者优惠，就可以以优惠价预订今次的 package 了。详情留意 info box 啦。